我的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，不可忘記他的一切，因為他赦免你的一切罪孽，他醫治你的一切疾病，他用美物使你所願的得以知足，使你如鷹返老還童。詩篇147:3，他醫好傷心的人，夥好他們的傷處。簽員12:18，說話浮躁的如刀刺人，智慧人的舌頭卻為醫人的良藥。簽員16:24，良言如蜂蜜，使心靈甘甜，使身體滋潤。簽員18:21，生死在樹頭的權下，喜愛他的，必吃他所結的果子。以賽亞書53:5，哪知他為我們的過犯受害，為我們的罪孽壓傷，因他受的刑罰，我們得平安；因他受的鞭傷，我們得醫治。